我是浦东香格里拉家常吃福的厨师长彭华友。今天我是介绍呢个广东呢个名菜脆皮炸子雞。我選雞呢要選廣東的清揚雞，因為它的皮比較厚，皮下脂肪比較飽滿，炸出來的雞呢就很脆的。其實做呢個脆皮雞呢，重要就是一個雞皮水。基本上一個雞皮水，我們是要用清水、麥芽糖、紅醋、白醋跟花雕酒混在一起，在鍋裏邊慢慢融化，等它備用。在煉雞之前，先幫你個雞做按摩，等它骨頭疏鬆一點，連那個熱水除去雞上面那個雜質，要過一次冷水，再取出來，在雞肚子裏面放一點鹽，等它入味一點，再放鍋裏面備好的雞水，反覆在雞上面投上去。下一個步驟就是放在鍋爐裏面風乾7個小時。你們在家裏做的這個脆皮雞，怎麼風乾呢？電風扇吹它5到6個小時左右，把它個雞皮吹乾了。炸的時候就沒有那麼多水分揮發出來。風乾之後，然後用低溫的油泡15分鐘。雞差不多8成熟就取出來，放置吊乾5分鐘，等它水分揮發出來，再加熱油溫冒煙，燎油，雞熟透，個皮就會鬆化了。炸好的雞就放在砧板上面斬雞擺盤，這樣炸出來的雞呢，顏色很誘人的，味道當然好啦。